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石涛聚焦。2个小时之前，川普发一推文，7月6号，金正恩写给了川普的一封亲笔信，川普给公开了。跟大家分享一下，他翻译成英文了，没翻译成中文。嘿，你得看人家原文啊，这个我英文可没那么好，这个咱就说这说大概的意思。他说我跟你，我们与主席，就与这个总统，第一次正式见面，在新加坡24天前。那我们觉得呢，非是我们认为真那是一次非常具有划时代含义的一个旅程吧，就这么说，是一个正式的旅程的开端。这是讲朝鲜跟美国之间的关系了。金正恩深信呢，在这个川普的本身的作用之下，在川普本身的努力之下，他非常相信，有着朝鲜跟美国之间开启了从未有过的这种两国之间的真正的平等的、自由的这种真正的相关的旅程，相互的两国的新局面、新场面。得看人家中英文啊，这中文我也只能这么说了。他这句话是赞赏，称赞川普的啊，称赞川普，在川普真正的努力之下，他完全相信，就是金正恩自己完全相信，很正式的，完全相信呢，对未来充满希望。而这未来充满希望，是金正恩自己跟美国总统川普都希望的，都共同认可的，要在美国跟朝鲜之间打开一个全新的局面，两国之间敞开彼此的大门，为未来呢，可以确定的说，走向一份辉煌，走向一份光芒。而且他很希望，在这个总统。美国总统他很希望美国总统在未来的时间里面，在未来的将要采取的实际的行动当中，他深信不疑，两国将走向一种怎么说呢？走向一种实质性的改变和划时代的改变。而这种实质性的行动与划时代的改变，使得金正恩希望下一次他们的会面。最后是这么样，下一次 meeting 吧，能够给我们带来下一次的会面，下一次的这种正式的这种讨论，这封信就写的这个。那我相信我英文我的中英文水平太有限了，但是呢，在川普自己的评价中，就是说这是一个非常好的消息，是金正恩写来的。那应该讲呢，在美国跟朝鲜之间呢，出现了一种长足的进步，出现了长足的进步，两国关系就成为了一种，怎么说呢？因为在大概1个星期之前，美国国务卿呢到朝鲜去平壤去，应该没有见到金正恩，对那一次会面呢，有褒有贬，各自说法不一。美国国务卿认为呢，朝鲜一直在表现出他的诚意，去履行在新加坡会谈当时的承诺，而朝鲜本身被发出来消息说呢，对这个美国国务卿对美国呢有微词，说法不一。但7月6号，今天是7月12号，今天是7月12号，那可能这封信是美国国务卿带回来的。那川普在这个时候公开了这封信，那里面确实是金正恩自己写的，所以这就变成这个消息比较混杂，也谈不上混杂了。消息的本身呢，信款的本身呢，应该说金正恩依然表现出他的诚意啊，表现出诚意。那里面关键就看他的，他也承认要关键要看他的实际行为，在这个之间。川普曾经直接讲过，
直接警告过北京不要再干棒槌的事情，啊，北京不要再做这种棒槌的事情，北京不要再去阻挠美国跟朝鲜之间的关系。川普直接在他的推文中，在他的相应的声明中提出了这个问题。那这种警告，那变相川普在警告习近平。因为面对金正恩这件事情，是习近平自己出头的。习近平自己出头，习近平出头的背景都是以共产党的身份出的头，那才出现了我们今天看到的场面。以共产党的身份出的头，那恰恰是今天川普最不愿意接受的，对吧？这是川普最不愿意接受。所以，当以习近平以共产党的概念出头的时候，他一点都不买账。习近平，川普不买账。而你可以看到，在习近平个人出头的问题上，中兴就是一个典型的例子，川普买账。这是一个很有趣的现象。在现实生活中，在他的现实处理中，形成了鲜明的一个例子。你就可以看到中间这个关系非常鲜明。他会给每一个人思考嘞。我觉得，作为大陆人来讲，要明白这个态度。美国人的做事的概念，就事论事。其实中国人也一样，说你要就事论事，不要冲人去，要冲事情去。但是中共体制教育的人不是。他冲人去，他埋汰人。好，瞧石涛那眼睛啊，眼睛那么小，说急了嘴就歪了啊。这到底，他都是这个，哈，打击人，对吧？实在打击不成的话，说你瞧你媳妇那样，埋汰女人。埋汰女人就是淫荡下流的做法。所以警察埋汰女人，城管埋汰女人，哪儿都是。那女人怎么办呢？脱光了抗争。这今天中国人，大陆人，有的朋友说你别一竿子打死这么多人。你记住，没有正常信仰，不能约束自己的，基本就这个。啊，基本你看那网上反共的，嗨，你看他说的话，你看他办的事儿，我觉得都是有目共睹的，很简单，很清楚的，啊，很清楚的。所以这封信呢，这是刚刚我看到的，我觉得这封信呢，蛮说明问题的。那这种蛮说明问题的本身，它在揭示着美国跟朝鲜之间有着它自己的渠道，有着它自己的做法，而且它也揭示出，中共在美国跟朝鲜之间的桥梁作用已经不存在了。所以，当这种桥梁作用不存在的时候，如果中共习近平还抓住不放的话，那就是棒槌，就是干涉，啊，这是我们从另外一个角度可以看到这个成分在其中，完全可以看到这个成分在其中。那与此同时呢，其实在中国境内呢，出现了很奇怪的现象。昨天，人民日报大概是，人民日报还是新华社，在谈到华国锋道歉这件事情，说作为国家主席，作为总书记，华国锋也道歉了。这个登得很奇怪的，据说昨天没有习近平的头版没有上去，没有上头版，相反是有王岐山的消息。那在这么长这一段半年多里面，他的"习近平"三个字没有上人民日报头版，而人民日报却登了华国锋总书记道歉的消息，那这个概念太冲突了。到底啥意思？是中共的宣传系统，中共内部的相当一定量的势力人在跟习近平开始干了呢？因为我们昨天前天节目说，王沪宁已经遭到攻击了哈，那开始干了呢？人民日报不听王沪宁的了，还是王沪宁自己挑单了，开始跟习近平干了，那是不知道。而那里面讲的就是说，它的概念是党的概念，说，大概是华国锋向党承认错误。如果从这角度上讲，
真的是影射习近平的话，他是维护党的意志。一个个人，因为华国锋曾经强调过，也进行过这个个人崇拜的教育。那当时我在高中吧，考大学，对对对对，就那时候考大学，前后那时候，所以他也进行过个人崇拜，也进行过这些东西啊，两个凡事都是他说的。那这个对比之下呢，如果说华国锋向党承认错误，那这种说法是维护党的说法，维护党的说法在打击习近平，因为那是个人在承认错误，对不对？个人在承认错误，从这点上说，你可以讲这是中共党的势力在公开向习近平叫板。那是不是习近平自己有别的说法呢？不知道，但现实的环境确实表现出来，所以就变成了，如果从这个角度讲，是变成了习近平开始腹背受敌。官方紧急叫停梁家河大学问课题研究，相关网站呢信息被删掉。梁家河那纯粹就是一个胡说，我还看到一个梁家河的什么矿泉水，咱也不知道那是真的是假的，也可能是假的，那个不好说了。因为梁家河大学问那叫扯淡的事儿，习近平逃命逃到梁家河，梁家河的大学问就是共产党对他们家的迫害。那你任何地方干部，你没有经历过那份党的迫害，你没资格，你也学不懂梁家河大学问，这是我们当时评价的。那梁家河大学问是地方的拍马屁的人拍在驴屁股上了。好，习近平少年时代在梁家河度过了7年知青，成为最高领导人后，梁家河也成为了宣传系统热捧的地方。这种捧的，你说跟王沪宁有没有关系？我认为有，我不认为这是一个地方能够控制住的。我以为这跟王沪宁的宣传手法手到，不一定他亲自做，但是他教的呀，对吧？把陕西的宣传这个宣传的委员叫过来，陕西省委的，对吧？喝杯茶，我拿了矿泉水，咱用这矿泉水喝杯茶。这什么矿泉水？梁家河，梁家河没河，据说。陕西省科学省社会科学界联合发出通知，经研究后决定展开梁家河大学问，涉及17个选项方向。不过该项目被叫停，相关内容被撤销。这是谁报的呢？香港01。香港01转载了他的老板多维新闻网的内容。所以这是一个里面包含着中共内部的权力斗争，我以为有这成分。文章讲说7个方面呢，17个选项，包括了梁家河7年知青岁月在习近平思想中的地位研究。那每个选项都把梁家河作为关键词，理解习近平成为党的核心、军队的统帅、人民的领袖的根基源头，和他习近平思想的起源脉络和逻辑原点。哈，人家中文肯定考得好，哈，对吧？习近平思想，梁家河的作用就是他差点打死他，他跑到梁家河就没打死，这是他真正的思想基础。玩命吗？其他都是扯淡的，对吧？他不过网络叫停了，叫停原因没说。在陕西省社会科学网和陕西省社科联官网都查不到了，新闻连接消失了，连部分高校的课题连接也都没了，那不是就疯的吗？对吧？
这个对头上说，这就是疯子，对吧？我们刚才说了，金正恩跟川普之间有了直接自己的渠道的联系，金正恩在家里还可以接着疯，但是他跟川普之间的关系，已经不需要习近平了。而习近平跟金正恩之间的关系是梁家河式的东西。我想描绘的就是习近平今天处于内忧外患的这种双重打击之下，表面上是存在的。然后文章里介绍了梁家河本身的故事，然后提到多维新闻网，他最后才提到多维新闻网，经济利益驱动与地方官员政治投机，这是多维的说法。热捧梁家河，意在继续提升习近平的个人威望，强化全党的统一性，做法呢却助长了中共政治中的个人崇拜的风险。那你两头话都说了，你是什么东西啊？习近平思想、习核心、党的领袖都在王沪宁的吹嘘下拿出来，那是在习近平从去年十九大到今年两会来集中他的权力过程中的手段，这是没错的。要有看齐意识，他跟政治局常委说要有看齐意识，那只能看齐他脚后跟了，对吧？什么都要看齐，就像我跟他说，什么要都要看齐的话，能不能娶嫂子呀？你让娶我还不想娶呢，那都保不齐，能看齐吗？那吹出不一样的枕边风，我怎么向你看齐呀？开玩笑，就说这意思了。这种看齐意识的卑鄙邪恶和他的那种，哈，根本就胡来，对不对？那不是人的生活。那但他可以把它当成一种手段，习近平自己的一种拢权的手段，这是没错的。但是呢，多维新闻网讲热捧梁家河原因有两点：第一，经济利益驱动，把梁家河造成旅游发展热地，帮助梁家河民众发家致富。那谁干？那你这个体制的价值观干，你这个社会的价值观干，你的共产党的生命理念干，你的共产党的对钱财的态度干，对不对？今天是梁家河，如果当初薄熙来要起来的时候，那山西就不是今天的。所以这是一个完全受制于邪恶的一种价值观的氛围表现出来的做法，而他变相的采取了不负责任的态度，他就会把这东西直接打到地方官员身上，地方官员他够不着梁家河人，干得着习近平吗？他干不着。陕西官员干得着习近平吗？他干不着。但他得紧跟呢，连一根毛都没皱着，他怎么跟呢？他只能这么跟呢。地方官员政治投机，通过推崇与习近平相关的梁家河表忠心，得到上层认可，让他们释出更上一层楼。废话，这叫看齐意识。是你政治话题当中的不可或缺的一部分。我出了事儿，牛脸变成了他政治投机了。他不正，那怎么看齐啊？我刚才说了看齐的意识了，你老大要向你看齐，我能娶嫂子吗？关键问题，我想不想娶嫂子，这是个问题啊。他敢嫁我还不敢娶呢，对不对？能这么说吗？这叫不叫看齐意识啊？那我能想到，人说我在外头不行了，只能找里头的了，那你肯定不干，对不对？那你让我怎么看齐？你说一不等一，一等于三，我在想，你得给我个消化机会，一等于三，这是胡说，不对啊，我得看其意识啊。那你都是这东西，共产党糟蹋人的东西啊。所以这种评论的本身都是糟蹋的，但他这件事情，他透显出的故事，我觉得有它的含义，啊，这件事情透显的含义当中，他内部出现了分歧，梁家河大学问。那你中间延续多长时间了？
哎，有个把月了，对不对？如果有个把月的话，你现在才叫停，为什么？中间他都没看着，习近平没看着，那个没看着，没看着就得坐下去，看着了就给砍喽。那就变成其他官员都是瞎扯，只有他一个人把掌握方向。你怎么说，你都可以看到这是这个体制的邪恶。啊，你变着花，你甭管翻饼烙饼还是弄那个油炸馅饼，对不对？就像我说，本身是矛盾。习近平讲了，当年苏联崩溃的时候，没有一个好男儿来应对他的存在。如果没有一个好男儿，他前两天给普京戴的铁链子，那是表彰一个男儿的。那为什么？那普京是什么东西？二椅子，给二椅子挂条链子。所以只要在共产党的背书下，只要一背书，只要一跟党走，只要一跟马克思走，就扯淡了。然后共产党说死后要见马克思，你知道马克思在哪儿啊？对不对？你知道你家里妈，你妈家里的在哪儿？你知道马克思家在哪儿？见马克思，好、哦。没跟你说，说就中共的那种观念，在贪字为下为之贪字框架下那种驴的概念，驴啊，驴就是贪、色、荡，他不计任何后果，对吧？不计任何后果的说，你就明白的人就知道，哎呦我天哪，真能整。真能整自个儿，真能整是东北人说的话，真能整，你可真能整啊！你真能整自个儿，你就这么对自己刻骨仇恨哈。哦